墨西哥一个小镇的镇长娶了一位鳄鱼新娘，这是一个古老的繁荣仪式。可以看到他在亲吻那只鼻子被绑住的爬行动物。这只七岁的鳄鱼绰号小公主，被认为代表着一个与地球与其相连的神，它与当地领袖的婚姻象征着人类与神的结合。这个传统可以追溯到几个世纪前的瓦哈卡州的 Chinto 和 Huauk 土著社区，是两种文化的结合。 Huauk 和 Chinto 的结合是长维克多·雨果·索萨告诉记者。